师都东，始昌业矣。济南。现在念的是谢灵运的列传，杨都袭于巴川。宋书谢灵运列传。四处婚，而从前。加收公以肥谢灵运的传记。而复桥，得非志而记载，信于与其地边。批至1108，造不丘而长享，辛亥宋书谢灵运传。之遗风，少素与之。末序，明至应而任税，国屯南而司府。替陈州之呆籍，向平调。之甲乙，总出入于河旧，兼人用于末矣。洪九流以节祀为父，迁陵而亲旧矣。却西周之成功，指东山之归矣。西出南之其意，恨彭邑之未举。发金坛而迥迈，斗白马以弃陵。冠射阳而望韩宋书谢灵运传。而保永城。城坡陀西淮津多，平原远西路交过。面郊野西碑桥。溯急流西土气沙。劝千里而无山，免百里而有